本节目由安慕希独家冠名播出，真心真意安慕希长白山蓝莓酸奶最珍惜。加入芒果 TV 会员，抢先看正片，尊享超前彩蛋。名侦探俱乐部，上芒果 TV 搜索大侦探限定卡，购联名款墩墩机享特惠。大侦探规则升级，设置侦探排名榜。每期由代理会长根据游戏结果发放由百变大侦探 APP 提供的侦探徽章，玩家根据徽章数量进行排位，最终侦探排名前4的玩家将获得本季俱乐部闪耀侦探称号。侦探徽章结算规则如下：单期投凶时，侦探可在2轮各投出1票，共计2票；侦探助理及其余玩家可在第2轮各投出1票。若检举凶手成功，投票正确的玩家各获得1枚徽章。侦探若2轮都投对，则额外获得1枚徽章。若检举凶手失败，则真凶获得6枚徽章。此外，每期将由内投选出1名 MVP 玩家，代理会长可投2票，玩家每人可投1票。MVP 玩家将额外获得1枚徽章。代理会长作为侦探排名发起人，拥有百变大侦探 APP 侦探徽章发放权，不参与最终排名。上一集，在无与伦比村1年1度的头鱼拍卖会上，甄村长为我们颁发证书。本应为头鱼获得者颁发证书的村长真情，却迟迟没有出现。村长，咱们出去看一看好不好？门锁了。众人破门而入后，发现真俯身趴在鱼缸上，颈部有明显割痕。哎呦喂！嘴唇和面颊泛白。尸体尚有余温，初步判定颈部割伤为致命伤。经过初步排查，因为这5位呢无法自证时间线，凶手就锁定在参加拍卖会的5人之中，他们分别是何爱海、欧助理、张西西、刘道家、陈柱气。欧假扮成欧助理身份的目的是什么？他应该是上岸之后打扮成了欧助理参加这次拍卖。何爱海为何会长出鳞片？为什么会长鳞片？我跟那个鱼碰到了，但是我被陌生人扎这一下也很可疑啊。原本生性凶猛的霸王鱼，却一反常态。但是我们进去的时候，他的状态很镇定，是否与真的死有关？好可怕！案件扑朔迷离，等待玩家侦破。经过分析与讨论，各位嫌疑人的杀机依次显露。还有一个蹊跷的点呢，就是他那不是有一缸鱼吗？这水里有这是什么东西啊？好腥啊！这个鱼种叫霸王鱼，生性凶猛，贪食饵料，具有极强的咬合力，鱼中力量霸王，食量霸王。但是我们进去的时候，他的状态很镇定，它的食量巨大嘛。然后呢，我在水里面发现了很多这个小块儿，不知道是不是鱼饵料的那个残渣。哎呦喂！但是这些鱼毫无反应。那我想这个鱼就是，如果它是这种食性的话，吃过什么东西？它已经吃得非常非常饱了，它才是那种很镇定的状态。瞧瞧人家，那吃啥啦？不知道，这是一个疑问。不是，反正后怕的视角，让你想起来就是我的，好可怕！我们接下来就要有请何老师说出来号称最精彩故事的这位刘先生了啊！刘先生是变，是不是？大的要来了！变啊！看看有多精彩！在他的这个房间里面有一个箱子，箱子里面打开是一个小小的小公主裙，公主裙的这个小珠片啊，这些设计非常像鱼鳞的样子。小时候她是个小姑娘，长大后成了一个大帅哥。不是，没有。另外呢，还有一件小童装，上面写着“时尚鱼儿”。
这是一个关于我朋友的故事。然后就找到了一个海螺，这个海螺哇，好可爱啊！听一下啊。你给我梦想，我勇敢往前闯，风吹雨打拍拍肩膀。想唱就唱嘛，对啊，唱得响亮。换你唱。唱日出，唱日落，唱月升，唱星星闪烁，唱烦恼，唱欢笑，每分每秒。在那慢慢的慢慢，这是什么东西？唱日升，唱日落。小鲜鱼。小鲜鱼呢，就是我很好的朋友。他就是有一次在海里游啊游，然后就突然听到有一个男生在唱歌啊，然后就是你。哦，俩人对上歌了是吧？哎，什么的版本上哎。那小鲜鱼特别爱唱歌，然后他就听见你的歌声之后，他就喜欢上你了，所以说他最后才会离开了深海去找你。就因为歌声牧歌而来，对。然后包括碰见你，情敌，他喜欢他的歌声。哦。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有没有人关心一下我的好朋友去哪儿了？你好朋友的故事我也能讲。啊。哦。所以说我这儿全是故事。哎，那你为什么不讲？哦，要下半截儿，下半截儿。下面呢，就是在他的一个小玻璃罩找到了一瓶巨小的药。我是你的眼，它是一些用海草汁做成的一些蓝色的粉末，它可以让人失而复明。你看没有？相信科学，不能相信别人说的科学。那是小鲜鱼把你的眼睛治好的。对。啊，这样。哦，海底李时珍。小鲜鱼治好了你的眼睛，你却用这双眼睛爱上了另外的海的女儿。啊 no！ 哎呀，不想听了。海的女儿那个故事，小鲜鱼为了得到这瓶眼药水，其实付出了非常多的东西。他从此之后再也不能唱歌了。哦，就牺牲自己。啊，好虐啊！所以就是这是一个你的好朋友的故事。那为什么这么珍贵的一个药粉在你那里呢？因为他留给我了。留给你？他去哪儿了？好，来，小鱼仔，空德，哎呦，小鱼仔第一次上岸会很疼，忍一忍。一旦你做了选择，这一世无法改变。如果遇到生命危险，一定要返回生命树。余生有限，快乐无限，祝你好运。鱼科普的上岸指南。小鱼仔跟你说的。他是鱼。我是一个鱼，他就是那个从水里走出来，可以有一次决定自己性别的纯种的人鱼。所以你现在是选择在陆地生活，还是说？他不用选，他来回切换，他现在是2期的。对。那你每年过生日就是庆余年，是不是？一年一年又一年。就是大老师，我的哪儿都。可以哈。我觉得我们这一季录完了之后，我们要请所有的观众投票，就你最受不了的一个谐音梗。
装了。啊，不装了。我是小仙羽。你是谁？我是小仙羽。我想给你套上。她是你的姐妹。好气人啊！好气人啊！我有一个朋友。你就讲讲你朋友的故事吧。在我的印象里，小章鱼是喜欢小仙鱼的。这么乱吗？但确实，因为我知道他游泳特别差，然后天天嘲笑他。没，哎，感情线跟我没有关系，我是阳光开朗大男孩。小章鱼给他起了个绰号叫小仙鱼，后来小仙鱼开始教小章鱼游泳，我满耳都听到小章鱼的夸赞声，从声音就能听出这傻小子应该情窦初开了。太乱。阳光大男孩原来在这儿啊！我从头到尾的感情线就摸了一片鱼鳍，你们这开来开去的。所以你看到的那个所谓的小女孩，就是小仙鱼，是人的样子是吗？是人的样子。哎，不对啊，但是他不只能选择一次吗？还是说你小时候长得比较女，比较媚啊？给大家科普一下纯种人鱼的故事。纯种人鱼呢，它在临死的时候它不会死，它就需要回到生命树。这个时候它可以选择抽签重生。但是它重生之后呢，相当于就是把自己这一世的生命献给了生命树。重生2年之后呢，生命树会结下一颗记忆果，你把这颗记忆果吃了之后呢，你就可以获得上一世的记忆。在第2世的时候，你再重新上岸的时候是可以接着重新选择性别的。那为什么他都把自己最美好的歌喉都献出去了，可是最后来到人间的时候，他会选择成为一个帅气的男孩呢？对啊。我呢，就是在海里游啊游，其实我就没想过变成人，因为我出生的时候，海里的人就告诉我们说，岛上的那些人呢，就每天就是一到3月30就想着怎么猎杀鱼人。但是有一天呢，就是我在海里边游着呢，我突然看见就是岸上有一个男的在吹着螺号唱着歌，然后就很喜欢这段歌声，因为我也很喜欢唱歌。这个时候呢，我感觉好像是路上的生活也很精彩，然后就选择说，那我就要去上岸。就选择了变成了一个小女孩，小仙鱼，然后去找他们。我刚开始遇到他们2个的时候呢，小章鱼还很紧张，说你千万不要告密。然后我说我要告密我就早告了，我就不会来找你们玩了。然后呢，我们就天天在一起玩，直到有一天说流星雨要来了。这个时候我就听到了谁许愿，他的愿望是说就是希望可以看到大海，希望看到2个朋友。这个时候呢，我就选择了回到深海，在深海里边去找到了一个大家可以理解为一个女巫婆婆吧。我就说要这个眼药水，然后他说可以，你拿你的声音来换，然后就选择换了。我看见你们2个睡着之后呢，就把眼药水滴在你的眼睛里。其实本来我想继续留在那儿的，但是给你滴完眼药水之后，我发现其实我的这个交换夺走的不光是我的声音，其实我身体就急速的虚弱。其实以命换的。流星雨那天晚上呢，我就选择说，那我要回到生命树去重生，因为重生的话，2年之后我其实还可以获得上一世的记忆。但是在我回去重生的时候，我就被抓走了。被谁抓了？是不是这4幅画？第1幅呢是有一个男的把一个鱼叉插在了鱼怪的尾部，然后有一个女孩抱着他。
接下来就是这2个鱼怪被关到了笼子里，有一个鱼怪被打开了。再接下来就是有一个小女孩往海里面走，然后她每一步的脚下都是血。另外呢，一张呢是有一个地球仪，一个黄色的，一个蓝色的2个鱼怪。地球仪的那是我还没有接触人类的时候的故事，然后旁边那个就是好朋友。我跟好朋友，我们2个人在深海的时候，我们俩就是很好的朋友。好朋友是你的好朋友，对，也是我的好朋友，也是你的好朋友。那我们的关系是，朋友的朋友，差不多吧。朋友的朋友，朋友一生一起走。那是我们2个有一次在海里面，就是突然发现一个地球仪，那是我第一次对于陆地有了概念。哦。到后面我就是那天晚上很虚弱的时候，我要跑回海里，然后这个时候呢，甄校长出现了，就是他抓住了我。这时候好朋友为了救我，然后他就也选择了变成人类，但我们2个人还是打不过甄校长，我们其实就被甄校长抓回了那个你去过的地下室。甄校长在地下室里面就天天就是拿我们做实验，抽我们的血，包括就是切我们的鳞片呀，切我们的肉啊，就一直这样做实验折磨我们。我们就一直在就想办法逃跑。到了97年的9月30号那天晚上呢，是刚好甄校长不在，而且那个锁它其实也没有锁得很严实。然后我就尽我的所有力气呢，就把那个给顶开了。顶开完之后呢，我就拉着好朋友一起跑。跑出来的时候，我发现了我是被关在了渔村藏书馆的地下室。但是我们俩没跑多久呢，甄就带人追过来了。好朋友因为体力不支，跑得没有快，他就后来选择挡住了来追的人。最后是我跑回了海里进行生命循环。然后好朋友呢就被抓回去了。抓回去之后，就是你后面遇到了好朋友的事情。我知道了，2年之后你就回来了。对，拿回记忆果之后呢，我就立刻选择就是再变成人。这一世呢，我就觉得我要变成一个强壮的男人。选择性别是男性之后呢，我发现我变成男又高又快又强。然后我觉得我牛到家了，所以我给自己取名叫刘到家。刘到家。你变成男人是不是一个你想保护自己，也想保护朋友？你要来报仇？这一世我变成人的最关键原因就是我要救我的好朋友。因为上一世的时候，我发现我们2个都是小女孩，然后我们2个就根本没有办法抵抗。这么短时间就可以成为一个这样的这个年纪的男孩啊！鱼人世界的1年顶人类的6年。我明白了，所以你其实上岸的时候你已经12岁了哦，了解了。就相当于我现在是我重生4年，我现在24岁。1年顶6年吧，过好几天了，疫情期过去了。那个时候我再回到那个我记忆中的图书馆的时候，已经荒废了。我问过我哥之后，我哥可能就转移了，就相当于我没有找到好朋友。对。然后就找到了一个守护人鱼族的训练打卡器。因为我们人鱼族也一直在说，岸上那些拿着那个金钩子的都不是啥好人。我们其实也在训练，就是怎么和这样的人做对抗。他是一个非常优秀的守护者，他相当于鱼族里面的黄金捕手。对。他会鱼派气功、鱼来神掌、鱼鳍点穴、鱼肚打挺、鱼火网破、飞鱼在天、排山倒海，全部都 get， 全部都会了。解锁了都，都会了，主要是鱼死网破会了。然后鱼外婆出现了。哎，他们家，我外婆来了。哎。鱼外婆，请一定要帮我找到小海。鱼外婆，她留下了一个像蓝色眼泪的项链。鱼外婆又跟你又是什么关系呢？
那是我第2世的故事了。人鱼族的长老鱼外婆就突然找到我说要找到一个戴着人鱼之类项链的女孩，说这是族长的后代。哦，说族长呢就临终前希望她16岁能回归大海。你是海的女儿。那你小时候玩不是摸对了，都对上了是吧？海的女儿。你知道他当时是怎么被扔到海里的吗？那天是我本来就是提前跟他说了要回去，那天呢最后他就相当于是敷衍了一下你，他敷衍了一下。对，我就假装答应他，我说那3月1号海边见吧。但2月28号晚上你不是被针给打晕了？我看到这一幕，然后我就冲上去把你救出来，扔回了海里。但是我把你给扔下去的过程中，你那个人鱼项链就断掉了。断了。对，然后就留在我这里，包括鱼外婆给我留的，那说一定要把它给带回去。对，那个是我妈妈给我的人鱼项链。你最后还是找到了好朋友，因为我在你那里看到了另一半的红珊瑚项链，我那儿有一半，还有一半在刘道家那里。哦，那你把好朋友给救走了吗？就是后来我通过一些渠道打听到，我们俩的人就是甄校长，然后甄现在的住址在真心之家，然后呢，我就觉得说这应该是他新的那个据点。这个时候我就为了潜入的，我就应聘了这1点就到家的快递员啊。终于有一天，我接到了真心之家的送件任务。趁这次机会之后，我突然发现就是有一个通风口是通往地下室的，我就爬了进去。然后在地下室的时候，我没有见到好朋友，但是我见到了它上面有一个写着说生命体征监测状态的实验报告，就显示已死亡，并且留着那个红珊瑚项链。啊。然后这里呢，它有一个小的一个纸条，我要带你回大海，也会让他学在雪场。这是你给自己写的？这是我自己写的。我带你回大海是指带着珊瑚吧？什么时候看到这个红珊瑚？今年的3月27日，就是3天前。他其实这一次回来不是寻找爱情的，他这次回来就是他要把小姐妹救回去。哎，如果他被杀了，你再给他弄回去，什么你们那个再投胎那树，还让他再……我已经没有见到他的尸体了，尸体都没了哦。但是他确认自己的仇家是谁了？杀鸡吗？我说今天你怎么计划的？不装了，我有准备了，很简单，我的准备是送他一首歌，那首歌叫刘德华的《冰雨》。你在我的屋里边发现了那个一个冰箱吗？里边全部是冰块和鱼。我说今天晚上准备去取鱼的时候，拿一条鱼，然后给他送一首冷冷的冰雨在脸上胡乱的拍，啪！我天哪，太烂了！我这人生也不长，然后咱们很认真的听完了这一段，是我们不珍惜时光跟人生吗？目前来看，好像只有我们2个铁是人啊，是你也是有可能是，所以我好尴尬。你们都是不同的物种。好了，行，我讲完了，侦探，我讲完了。好，得，谢谢您啊。行，咱俩一块儿了，咱俩一块儿，好活啊，来，加油加油！就是这掉的这个鳞片是这样的。我看，等会儿，这待会儿会转回来的。
一片一片被揪下来了，上面写了编号啊，我看见了。这个编号等于咱们这位真他自个儿的鳞片上面写着说，拔掉鳞片虽然很疼，但是父亲是正确的，得想尽一切办法把鳞片去掉，不然就会和母亲一样被父亲当作怪物关押起来。等于他小时候，他妈妈会被他爸囚禁。我见到那个就是他妈妈，在他们家的时候，对。然后呢？只要每次看见这些鳞片，我就会警惕自己被父亲厌恶、否定的源头，就是因为他们。我恨鱼怪，我更恨母亲带给我这样的不幸。我一定会结束这一切。这是170至172年拔的片儿。他爸爸为什么会厌恶这样的一个鳞片？他爸爸不爱他妈妈吗？都生下他了，为什么会他不爱这个人吗？好神奇。生的时候不知道对方是人鱼。就相当于应该是他妈妈爱上了他爸爸之后选择了变成人，但是他爸爸以为她是一个普通的女人，跟他结了婚，然后生了孩子之后，可能突然意识到她不是。接着170年，他就看一些书，什么鱼进化的那些事儿，一本书告诉你什么是鱼，鱼和人的基因演变，反正就是他看书学习。他在学习这个，基本上他的方法是对的。当不懂的时候看书啊。对。接下来就是您的这个故事了，因为他这方面能证明他特别的不喜欢你。留念册，这是真情的。在172年的时候，我出生那一年。对。然后他说，或许同父异母也能好好相处，希望我可以在未来做成好哥哥这个角色。其实是最开始他希望当你的好哥哥，但是84年的时候呢，是他爸爸送走了他。我去外面读书了。他说，总算送走了你，在你长大的这些年，我没有一刻不恨你。如果我是因为母亲的原因被父亲嫌弃的话，那你作为私生子凭什么能得到这些爱？没有了你，我想父亲就能够将目光多给我一些，我必须获得父亲对我的肯定。这爸爸嫌弃他身上有鳞片，应该是到了84年的时候，他就已经站在花丛的后边了，从远处就等于没有办法跟我们一起走了。对，就变成了就感觉跟偷拍他们，无法融入。从远处对。天天看爸爸背影儿，等于我成为了他的一个参照物。如果没有我的话，他也许爸爸对他的这种嫌弃可能慢慢的会淡忘，因为毕竟是唯一的小孩。对。但没想到有了我这么一个。还有他爸就对他这种教育方式，让他拔鳞片什么，他前面都说父亲是对的，他不觉得父亲在虐待他。然后，但他有了之后，他居然知道他父亲可以对弟弟那样。他恨这个身份。太狠了。186年呢？父亲您去世了，母亲没多久也走了，我一定会继承您的衣钵，不会忘记死前你挣扎着跟我说，一定要藏好怪物的身份，绝对不能被别人发现。怎么突然觉得他有点可怜了呢？那肯定，可恨之人是吧？有可怜之处。咱们接着听着啊，186年啊，他写了一个日记，应该是，又有一个本，叫一个本，真情。186年，原来古书早有记载，人鱼混血这个物种呢，为人类跟深海鱼繁殖而成。如此一来，正好利用这个点来创办学校。他就是因为这个才创办学校的，收集跟实验对象来帮助我如何研究去鳞。你看，就是这个，拿小孩做实验品来拯救自己。我在地下室发现他居然在给他的学生打针。这个真心之家一直在拿学生做实验，上面都把小朋友的名字划掉了，写着失败。就是刚才大家说这个事儿。他是要干嘛？他是要先把小孩变成人鱼。他肯定实验过程中就需要有各种各样的办法实验。他是想在这些人实验找到方法，把他自己变回人类。对，因为他觉得他爸嫌弃他，他就觉得自个儿是一个很恶心的人，他用残害别人来去自个儿的恶心。然后后边呢，就是这个，在2022年的1月份。实验了16年了，陈默默竟然开始逼问我孩子的事情，他就杀了我爸。对，那你这张这个你没看过是吧？这是在他房间里的，我看看。那你就跟你那些孩子的尸体一起待在海里吧。沉住气也不是什么省心的东西，因为他根本不杀鱼怪，我要让我的渔民的舆论压制他，让他不得不杀，等于就是那个让你不得不杀也是他。
好，然后就是勇士节头鱼拍卖会流程安排，8点半正式开始，拍卖人主持活动，8点45，甄村长要颁发头鱼证书，等于这是15分钟。然后备注呢有一个安保负责人陈竹器，7点半必须到位进行安保巡逻，所以他是第一个来的。8点半开始，所以在这个7点半到8点半中间，您就是一直在巡逻。这个是指7点半开始，你就必须在你的工作的地方出现。你7点半必须要跟大家开会布置任务，但是8点半我又必须来。他其实就是告诉你7点半，他一定不在甄的家。对，是。然后呢，7点50甄从家出来了，对吧？什么时候回去都不知道，因为没有目击。有一种可能性就是他在就是甄回去之后他又回去了，他只要8点半能回到现场就 OK。对，是这意思。但7点半他就肯定没有去甄家里，就是7点50到8点半，谁动手了？对，7点50到8点半，40分钟呢。你有一份资料是啊？哟，你有资料了，快去查收。哦，我们之前把尸体送去尸检了。尸检报告。尸检报告，快！刚送到哈，不是你送的，这个快递就比你慢多了啊。半路送这个来了，嘿，就是我们去尸检了嘛。啊，然后呢？然后这不就是无与伦比医学鉴定中心有一个法医学鉴定意见书。你往下念，关键的。你等着谁 Q 你呢？太烦人了，就是不是你那么得意干嘛？说肯定得说，对不对？你问呢？你倒是问呢？你们想知道什么呀？他怎么死的？哎呀，他怎么死的？这鉴定人啊，被鉴定人是谁？真情。好的，异口同声。那么委托的事项是什么呢？尸检。哎，对，要查他的死亡原因跟死亡方式。我为什么要打你呢？说正经的，然后检验的过程啊是这样的：3月30号晚，然后本鉴定中心人员在无与伦比医学，这还是这么长啊。然后他们并提取了部分的器官组织，进行了法医的理学检验，这个还行了。因为他解剖了吧他。好，然后我来了，然后鉴定意见1。来，小五快，看你了。哦，好。1是什么？鉴定意见1，通过对死者真情尸体的消化道内容物分析，其主要成分为土豆和三文鱼。2，死者真情因颈部部位受到致命伤害导致最终死亡，死亡时间大致在晚上7点50到晚上8点20之间。这咱们已经知道了。 7点50至8点20，缩了10分钟。真的院子门口的那个邮递箱发现了一封这个来自天天来法餐店的发票，然后里面的确是提到了点了一份香煎三文鱼和焗土豆泥，和他肚子里面的这个解剖的是合得上的。然后在收银单上面其实可以看到餐单打出来的时间是8点20。8点20。 8点20，就是说这个收银员进行这个结账的时候打出来的小票是8点20打出来的。但不是呀，他7点50到8点20死。对呀，他死了怎么还能吃东西呢？对，因为我之前怀疑会不会换人了，死者不是他或者怎么样。不对，稍等，你再给我看一眼那个单子，这肯定不对啊，这是时间对不上啊。那吃了就给塞胃里的。 不对，你看上面写就是8点20，然后打出来的这个发票下边专门写的本店可免费寄送发票，本店距离您家大院门口仅10分钟车程，敬请您的再次光临。发票是后寄的，发票是后寄的，但是他就是那你肯定是出餐的同时就
收银单就是同时的呀，它就是下单的时间。对，下单的时候就是8点20，然后应该寄到你家就8点半了呀，已经。这不对啊，这个时间。如果他说8点半到的话，8点半是我们的仪式开始。当时我们这个场景里好像所有人都是在现场，那谁去给他寄的捏？这是不是假的呢？他等于吃完了的时候，去跟这个天天来法餐厅要了一个发票，说你把发票寄到我家去。然后这个对方还有一个口吻，你看离您家10分钟可以寄过来。那么也就是说，他开票的这个时间8点20，想证明真情，这个时候在餐厅吗？对吧？那就这个就是假的呀。要么这个发票的时间是假的，要么去开这个发票的人他说他是真情，但是不是他呀？对，这有可能就是发票就是烟雾弹造假的。哦，就是他吃了没开单子，然后有个人8点20去补开了单子。那8点20去补开单子的人的目的就是想让大家误以为8点20之后他还活着，对吧？对啊，模糊时间线嘛。哦，是这个事儿。而且真他8点半才会回到家，那么发现他的尸体也证明是8点半以后，而8点半的时候我们大家就已经在拍卖现场了，对吗？对啊。对。所以就是我们中间有个人去专门走了这一趟，想要造成一个真是在8点半以后死的假象，证明他不在场。对，就是这个意思。对，实际上产生了2份香煎三文鱼跟土豆泥，2份。死者真正吃到肚子里的是这一份，然后凶手掌握到了死者吃了他吃了这个东西，于是他20点20去那儿又买了一份嘛，但这份食物去哪儿不重要，他要的只是这个单子发到那儿，制造这个死者那会儿还在餐厅吃饭的假象嘛。再买一份，这是对的。我觉得这个逻辑对，这个逻辑精彩，这个精彩。真他打车出门应该是吃这个外卖，不是要去吃这个饭的。哦，对，因为他不然7点50出去干嘛？他应该是7点50去吃饭。他在19点50到8点20之间，他在法餐厅吃饭了，被人目睹了。这个人看到了他吃了什么。对，然后在完成这个计划之后，他8点20又去补了一个假的这个收银单。去那儿得10分钟，到那儿就8点了。真非常匆忙哎！他7点50出门，10分钟到餐厅，就算他5分钟餐能做好放到他面前，他也只能用5分钟把这吃完，然后再赶紧回来，10分钟回到家。这会儿也到8点20是极限时间，等于他一进门就得被杀掉。对。我再补充一个时间点的细节啊，就是从真宅的门口走到房间里面要走5分钟。5分钟。啊，就是放外卖单的那个架子到门口要5分钟。对，到家里要5分钟。对，我7点50是看到他出大门，就不是从出家门。也就是说，他7点45从自己的房门离开，50打上车。对，其实很难对得上。从他的大门口，到那个餐厅，刚才说是不是10分钟？10分钟。到了大门口，他步行回去还要5分钟。对。这里外里又多出一个5分钟的时间了，他真的够不够啊？所以只能唯一的解释就是真情没有去那个需要10分钟的餐厅，不然时间一定对不上。好，我们继续往后讲一讲吧。我们检查了这个尸体，我们当时到现场的时候，门是从里面反锁的，需要用脚踹开。然后我们的确在死者的衣服兜里面找到了这个房门的钥匙，就是这个。上面有写仅此一把吗？没有写仅此一把，但是的确标注了真宅，所以这的确是一个密室。接下来就要讲到这个风扇和这个鱼缸了。这个风扇我给大家解释一下。你看这写着呢，本产品有通风快、装卸快的优点，连接室内电源、磁吸
充电后既可随开随用。轻便易装卸的优点，应该指的是它可以整块卸下来，就整个风扇机可以直接抽下来，扇片是取不下来的，非常牢固。它的这个风扇的机制呢，就是说风扇的那个架子相当于一个充电桩，这个风扇插进去就通电了。哦，明白明白。请问它那个洞大到可以有个人钻出去吗？对，可以钻出去，所以这个密室就被我们破解了。但是还有一个问题，就是首先我们知道这个密室是一个伪密室了，因为其实那个风扇只要取下来，人是可以通过的。一人大的洞，对吧？对，他只要钻过去，把这个风扇提起来，再架上就好了。这就是他的小诡计，因为他用磁吸可以把它。对，但是在这个风扇上面的这个解释说，在风扇转动的情况下，请勿触摸，会触电割伤。我们进到这个密室的时候，风扇是在转的啊，然后屋内的那个电闸是往下的，是这个 on，是这个打开的，对，开着的。这个东西是不是？这是一个总开关，所以如果凶手想要从这个通风管道出去的话，他首先必须把电断了，然后把风扇拆下来，还是说他能再出去？请问那个磁吸开关是怎么个解释？就是可以从外面把它吸上去吗？让它转吗？不是，它那个磁吸就好像那个现在的那个手机那个背充那个一个快充一样，就啪那个连磁带。但是我想，它那个里面的那个 on 啊，是不是就是说我在里面把它 off 了，然后我把这卸下来之后钻出去，它有磁吸嘛，一扣上，它这边通电了之后，里面那个扳手自动就跳了，就像跳闸一样。里面的扳手不会自动跳的，所以其实你说的很对。我们现在要解释的就是，凶手出去的时候一定是在断电状态下，但是怎么合的闸？对。就可能需要用到那一缸鱼了。让它吃完一个东西，它就弹回去了。叼一块肉，对，就可能是张刚才发现的那些鱼饵啊什么的。因为他提到，首先它有2个特点，一个是贪食，就有东西它一定会吃；另外一个咬合力惊人，就我最开始想会不会是咬断了某一根线啊什么的。但是因为发现了很多的饲料，所以这个机关可能会非常的简单。因为在我的印象当中，我去开电闸的开关的时候，它这个其实是没有拉到底的。就我们人的习惯肯定是直接按到底，但是这个其实我们进去的时候它没有到底。其实很像在最开始大家出去的时候，这个开关在上面，连一根线或者什么东西吊着饵食放在那个鱼缸里面，如果鱼会去吃会去拽的话，它很可能就会直接把那个线给拉下去了。那有线呢？对，这就是一个问题了。我们现场没有找到任何的线，那个线会不会就自动？会不会可食用？或者说人鱼就给缩回去了，吃面条似的？这鱼还能缩线？离大补啊！鱼儿说这接着面条换菜了，长寿面长寿。庆余年了啊！我们的确没有在现场以及水缸里面找到线。它如果是一个，比如说像海带呀，或者什么类似那种带子型的东西挂在上面，然后鱼吃就给它拉下来了，也是有可能的。对，也是有可能吧，对吧？鱼给缩回去了。但是这有个危险，就是它一定要等到它钻出去之后，把那个电扇合上，鱼才开始吃。或者那个海带它得有足够的量，就吃到后面那个鱼才会往下蹬，不然的话有可能在钻的过程当中就被电着了。对，它应该有一个预估的一个量，而且因为这个饲料的那个残余仅限出现在缸里，所以它应该不是整个一条都是饵料构成的结构，它还是应该有一个不是，或者还有一个更简单的一个办法，就比如说它没必要先把饵料放到鱼缸里边，饵料我连这个东西，相当于我钻进去那个洞里之后，我把那东西往鱼缸里边一扔，我咔一合走了。也可以，但是它的点就是在这个东西必须吃到最后干净到没有留下任何拉拽这个炸的痕迹，这个得对，这个很难研究一下。但我觉得能还原。一会儿我们得先找到那个饵料的那个特性，它一定是。也就是说，这样的话等于凶手其实是把凶器带走了。对，因为我们现场没有找到那个对吧？勒他的绳儿啊，所以这个肯定是致命伤了。它应该就是那种很锋利、韧性很高的那种鱼线之类的，勒了一个环形的伤口。
然后我们在现场也没有找到。但是现在因为我们破解了这个密室，就很简单，就是凶手带走了。啊，对对对对。那这个餐厅的单子是怎么延迟安排出来的呢？死亡时间是绝对时间，但是小票和摄影单就是伪造的。这凶手一直追着死者在走，根本就没那时间了。他也不可能8点20再回去补一张票，他也不可能在那儿等到8点20再去，因为他作案时间就不够了。嗯，对。这是人分身乏术啊！所以你要说的是有同伙。哎，因为一个人在餐厅，一个人在家里。哎，我觉得侦探认真考虑双凶的可能性。如果没有跟服务员打好招呼，说你延迟帮我开票的话，那就一定有2个人。他们俩不是能合作吗？就是他们本身有那个什么情侣的，但是我们彼此不知道。他们这一世没对上号啊。万一中间有隐瞒的地儿，他认出来了呢？好，来了，加油！好了，加油！加油！加油！感谢。就愣跟人说，咱们现在开始投俩呀？你感觉有2个的可能？确实越想越像双凶。你现在想出双凶，那咱们就把张排除了，因为他要不他自个儿说这干嘛？何有一个问题就是何其实约了他晚上拍卖会之后再见面。对，那如果约好了，为什么还要赶在之前？然后陈呢，其实是比较狠的，因为他发现了这个杀父之仇。对。欧现在是最少的，就是欧来干嘛还不知道。对，从流上来说好像不太可能哈。他现在目前，对流的可能，就你要盘的话，那是不是就是2个人鱼来复仇？反正过不去。但如果因为何也排除的话，张也排除，刘也排除，那又剩这欧跟陈了呀。如果你觉得咱们就是欧跟陈，反正我觉得陈今天是可以。就这么着吧。那好，你锁陈，我锁欧。真的锁双凶啊！我们可是在一讨最后才想到要锁双凶的。我觉得那个时候才是灵光乍现的时候。对，要不就锁陈吧。对的。和是什么呀？这是和。你看，气死我了。说明白了，说陈是肯定得有了。陈是肯定得有了。对，反正欧我也搁这儿了啊。还是再想想，然后陈跟欧现在是咱们排除了另外3个，咱们才1轮就已经排除3个了。咱们也是可以，必须要投票啊！你能说服我吗？为什么要投？你为什么要投陈？说服不了。欧是说不明白。欧的动机是什么来着？欧没有什么动机。欧如果万一真的有动机，合作起来，我觉得跟陈是有关系的，因为陈是深仇大恨，欧又一心爱着他。也对。他愿意为他不负一切，即使我没那么恨，是不是？所以说，陈这时候说你帮我干什么事儿，他能说个不吗？但这个有点黑暗，这个故事。哦吼，我已经扣上了，我已经换不了了。你已经摁了，那得嘞，咱们是好朋友，我也摁了，得了，就这么着了，双凶。本节目由安慕希独家冠名播出，真心真意安慕希长白山蓝莓酸奶最珍惜。感谢独家社交媒体平台微博，更多精彩内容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关注微博官方账号“大侦探”官微，实时 get 节目精彩瞬间。上微博参与大侦探话题页点评，分享你的节目观后感。
感谢首席合作新闻媒体新浪新闻、短视频互动平台抖音、战略移动资讯平台网易新闻、网易娱乐、网易谈新社、深度短视频合作平台快手、深度知识合作平台秒懂百科。世界如此简单。新闻客户端 Zaker 界面新闻特别合作 WiFi 万能钥匙 YY 直播墨迹天气智行怪兽充电智联招聘。媒体支持中国青年网、中国新闻网、国际在线、北青网、红网、凤凰娱乐、腾讯娱乐、搜狐娱乐。